请问一下，去阴峰岭走这条路没错吧？前面山路左拐，一直走就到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我听见你们庵堂今天钟声敲得那么密，有喜庆事啊？我们今天这里举行剃度仪式。啊，谢谢啊。蓉蓉姑娘，蓉蓉，蓉蓉，蓉蓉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